妈，我考上了镇上的师范，毕业就能当老师，咱家要出吃公粮的人了。爸妈，我也考上了省城卫校，以后当护士，家里谁生病都不用求人了。你们都是好样的，可咱家只能供得起一个。妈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咱家这情况真没钱了，只能供你们其中一个上学，另一个就得嫁人贴补。妈，我平时最乖了，等我上了大学，一定好好照顾你二老。您就让我去，我不想年纪轻轻就嫁人。姐，你从小就让着我，这次再让给我一回好不好？等我有工作了，我什么都给你买。按理，你姐姐考的学校更好，应该她去。姐，算我求你了好不好？你就让我去上学吧。你天生聪明，可这个大学是我好不容易才考上的。可是，这也是我努力了很久才考上的。以前咱俩读书的生活费，就是我去帮别人干活自己挣的。谁也别争了，转勺子，勺柄指到谁，谁就去上学，听天由命。妈，人的命怎么能交给一把勺？当初我们说好了，谁考得好送谁。巧云就不是你女儿了，手心手背都是肉。不这样决定，就你出钱送他俩都去上学。是我能上学了，老天都站我这边。婉和，妈知道委屈你了，可妈也是没办法，这就是命，得认。谁让我们家穷呢？妈，我不怪你，但我可不可以不嫁人？我去打零工，给妹妹挣钱。婉和，彩礼我已经收了200块，你明天嫁给程向海。他爹走得早，就剩一个老娘，脾气是倔了点，但干活踏实，日子总能过的。妈，你怎么都不跟我商量下？勺子还没转，你就把我卖了？这哪是听天由命，分明是你们早就决定好的。什么卖不卖的？程家穷是穷，但人踏实。他娘急着儿子的婚事，在村里四处说亲，我不早点应下来，你妹妹的学费怎么办？所以不管勺柄指向谁，要嫁的都是我，对吗？妈怎么会？你虽然不是妈亲生的，可妈这么多年哪里亏待过你了？好，我嫁。今天起，我欠这个家的算还清了。向海，今天早点回家。妈，今天收成不行，等退潮了，我还要去抓点螃蟹。明天就是你大喜的日子了，听话，好好休息一晚，明早去接亲。妈，这婚非结不可吗？我连他长什么样都不知道。你都27了，江家老实能干，娶回来不吃亏。妈，咱们家境不好，别害了人家。我去把婚事退了。妈，200块彩礼都给了，他妈妈说过了，要给小女儿交学费，不准我们反悔的，哪退得回来？我要娶的姑娘叫什么？江婉和。江婉和。婉和啊，嫁过去好好过日子，别让人把江家看清了。姐，等我分配工作，一定拉你一把，你想要啥我都给你买。妈，这张通知书我能带走吗？不能。女儿啊，这通知书也没啥用了，带回去干嘛？看着也伤心。妈，妹妹，一张废纸你们紧张什么？你们是不是有什么事儿瞒着我？姐，你想多了。接亲的人到了，新娘子到。闺女，一路上累了吧？委屈你了，家里条件差，一切只能从简。等日子好起来，妈一定给你补办婚礼。没关系，妈。哎，好闺女。向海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叫媳妇儿。他是不是也嫌弃我？你倒是叫人啊！我去做饭。妈，他是不是没看上我？闺女，别怕，他常年跟风浪打交道，见了姑娘就嘴笨，性子倔点冷点，但人是好人。妈，我不怕他穷，就怕这个家也容不下我。进了这大门，你就是我闺女，受了委屈告诉妈，妈给你撑腰。22年了，第一次有人说给我撑腰。婉和啊，吃，别客气，这都是向海下午回来现捞的，新鲜着呢。妈，这些留着卖钱多好，我吃点粗粮就行。婉和啊，你别馋，妹妹正长身体，不吃不行啊。都是些卖不上价钱的，螃蟹小了，明天要是卖不出去也得倒掉。傻丫头，在娘家没吃饱，到了婆家还想饿着，这福气给别人，别人还不要呢。快吃。我仿佛是第一次吃饱饭。吃好了吗？吃好了。妈，我来收拾洗碗，碗放着，新婚夜哪有新娘子刷碗的？去吧，房间我收拾好了，你俩早点休息。他这是打算让我睡地上？我天天出海，
家里要有人照应，日子苦，你扛得住吗？我不怕吃苦，只要你不欺负我，我会把家顾好的。你听谁说的我会欺负你？夜深了，睡吧，我睡地上。原来这是给你自己铺的。你不是心甘情愿嫁来的，在你真想留下前，我不会碰你。哪天你要是后悔了，随时可以走。你花了200块彩礼，就不怕人财两空吗？你是人，不是货，拿彩礼锁你一辈子，那叫缺德。哎呀，你怎么起来了？妈，我帮你。不用，这些粗活我来干。妈，我在娘家也干活的，不娇气。这孩子爽朗大方，跟向海那个闷葫芦刚好互补。哟，素芬姐，这就是新媳妇儿，长得细皮嫩肉，怕是干不了海上的活吧？婶子看人只看皮，螃蟹壳硬，里面不也嫩着？嘴倒挺利索，可惜心不在这儿，早晚得跑。他下不下海，干不干活，他自己说了算。你管的是不是太宽了？我这是替你操心。听说他本来能上学，只是家里没钱，被拿来换彩礼，结果便宜了你家向海。别到时候心没在这儿，人还没捂热就跑了呢。我既然进了陈家，就会认真过日子。你别拿我的伤口当闲话搅，话别说太满。你要是能待3天不跑，我跟你姓。马金枝，你那点算盘，隔着3条巷子都听见了。你家姑娘没嫁成向海，就跑来给我儿媳添堵，谁稀罕你家那穷小子？我好心提醒你，别不识好歹。好心不是往人心窝上撒盐。婉和是什么人，我比你清楚。他就算明天想走，也是我们程家没本事留人，轮不到你泼脏水。什么情况？他以前可不敢跟我这么说话。以前你说我懒得计较，现在欺负我儿媳妇，不行。真当我们家全是软柿子？我妈虽然平时温柔，却感受不到半分疼我。我婆婆很凶，却让我心里暖暖的。出去！以后再让我听见你编排婉和，我就上你家讨说法。你有本事护他一辈子，我还真就护了，慢走不送。哼！好孩子，不能只会忍，别人伸手打你，你得让他知道疼。妈，我记住了，以后我不做软柿子，也不让你替我受气。新婚第2天就出海，你这新郎官也太拼了。听说江家用铁勺定命，一个上学，一个嫁人。那姑娘本来能读卫校的，可惜喽，谁舍得把前程扔了？她是被家里逼的，铁勺定命，她的心里得多难受。不是说今天出海吗？怎么回来了？今天不去了，潮退了，我准备去滩上收蟹笼。你要跟我一起去吗？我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去吧，多走走。向海，照顾好你媳妇儿，少一根头发我都找你算账。知道了，妈。这块木头总算开窍了。这是什么蟹呀？好漂亮啊，像块紫玉。见到啥了？你看这个螃蟹好特别，以前从来没见过。紫鳌青蟹，值钱的货，城里酒楼抢着收，普通的能卖10块，你这个个头大，恐怕20、30也有人要。这么值钱？我以前赶海，一天只能赶几块钱呢。他笑起来还挺好看。我脸上有什么吗？你眼神都看呆了。没什么，你快把它放进竹篮，小心别被蟹钳卡到。向海，你看这个是不是更值钱？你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做错什么了吗？当然不是，我在这片滩上跑了10几年，这么大的紫鳌青蟹，1年也碰不上几只，从来没像你这样捡这么多值钱的东西。我运气有这么好？不只是运气好，像是这片海欠你的，如今一样一样还给你。海欠我？你为什么会这么说？你成绩那么好，本该去省城，却因为家里没钱被困在这里，心里一定不好受。你知道铁勺的事儿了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差不多了，我们去把货卖了，回家。就这么走了？多可惜啊！万一还有更多呢？这片滩我赶了10几年，我心里有数，能捡到这么多，已经到极限了，肯定不会再有了。那我们打个赌，前面礁石50步内，我要再找到值钱的东西，你答应我一件事。你想我答应你什么？你直说就好了，不用打赌。那不行，我不能占你便宜。行，那你要是捡不到呢？那我也答应你一件事儿，随便你提。行，输了可别耍赖。你别光站着，帮我一起找。我才不跟你一起白费功夫。好，你就等着被打脸吧。今天我非让你心服口服。时间到了，你准备好认输了吗？你先别急，快看，这下面。陈向海，你看，这么大的红花蟹，至少30多块，可这片海滩根本不产这个，怪了。而且
我感觉这儿还有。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别人赶海靠经验，你赶海向老天追着喂饭。我是你刚娶进门的媳妇儿啊，怎么后悔啦？我是怕自己没这么大的福气。王和，我不会游泳。程向海，别慌，抱住我的脖子，别乱动。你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对不起，我以为自己会把你害死。又不是你的过错，你用不着道歉。再说了，这片海我熟悉，死不了的。可惜那些红花蟹全被浪冲没了。命捡回来就够了，还关心这个？丢了就丢了，我们再捡就是。他真好，这都不怪我。虽然海货丢了，但我们的赌约依旧是你赢了。你想提什么条件，我都会答应你。这样赢得不光彩，我们找个机会再赌一次。你刚才都差点没命，还找？就在岸边，不靠近水，失去的东西哭没用，得自己再挣回来。这算我捡的，还是他自己送上门的？你是这片海的海龙王吧？这么大的野生青蟹，高级饭店抢着要呢，少说也值100块。先别管螃蟹了，你衣服全湿了，海风一吹要着凉的。你还说我？你嘴唇都白了，去教室后面把外衣脱下来晒晒。天天出海的人身板都这么结实吗？没看啥？我不信。我在看那边的海鸟。海鸟在我肚子上。我想看就看，反正我是你老公。好像当初铁勺赚到价也没有那么差劲。向海，你的100块要跑了！哟，这么大的紫螯青蟹，还有这更大的青蟹，2只紫螯青蟹能卖60多块，这只大青蟹更值钱。第一次赶海就捡回一筐宝贝，我闺女有福气。都是向海哥厉害，熟悉海滩，我只是跟着沾光。那片滩我去了10几年，从没碰上这些。妈说的对，是你自己的福气。向海，这么好的货从哪儿来的？我媳妇儿在滩上捡的。我收了20年货，这么大的紫螯青蟹，1年见不到2回。姑娘，你这手气不是赶海，是海龙爷给你开小灶啊！卢老板，值多少钱您照实说，别拿好听话哄我们。放心，我做买卖不砸招牌。2只紫螯青蟹60，筐里那只小花蟹10块，一共70。还有一样东西，您看完再报价。还有，快拿出来！好家伙，2、3斤重的野生大青蟹，咱们这片海可不容易捕到。不是在海里，我们在岸上走，它自己跳到岸上来，爬到我们脚边。哈哈哈！你以前哪怕出海可都没这么好的收成，这媳妇儿有福啊！向海，以后你的船怕是要装满喽。青蟹算100，加上刚才70，一共170。你给我干什么？这是家里的钱。今天这些海货都是因为你才有的，钱当然给你。说得好，向海，你媳妇儿旺夫，以后你的家底都给她管，只会越来越发财。从小到大，我手里的钱没超过5块，丞相海滩一次就给了我170块。向海哥，给你。说了都给你，怎么又退回来？我有钱花，你是我男人，让你拿着你就拿着。行，听你的。对了，你先去买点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我要去办点重要的事儿，晚点回。什么事儿不能带着我？晚上你就知道了。正巧，我也有件重要的事要办。老板，麻烦搁2斤五花肉，肥瘦匀一点。你是程向海刚娶的媳妇儿吧？对，我叫江婉和，姑娘模样挺俊，怎么想不开嫁给程家？向海脾气硬，还跟人打过架，不好惹哟。大娘，他是我男人，对我很好，他打架肯定是有原因的，不能光听热闹，不问谁先欺负人。才过几天你就替他说话，往后的日子长着呢。日子是我跟他过，好不好我自己会看，别人嘴里的他不算数。人家新媳妇儿刚来，别吓着人家。姑娘，2斤2两，收你2斤的钱。新媳妇儿说话明白，是向海有福了。谢谢老板，多出来的2两，我下回补票。
看你文静，估计男人来倒挺硬气。硬气啥？过几天就该哭了。你回来了，锅里热着饭，我去给你端。怎么这么晚还不睡？坐在这里做什么？我怕你没吃晚饭，妈说你海上出力多，我就买肉做了红烧肉。第一次做，你尝尝，不好吃就告诉我。咸了。哦，那下次我少放点盐。虽然咸，但挺香的。这个人果然嘴硬心软。你喜欢吃，那我以后天天给你做。不用天天做，肉贵，你也坐下吃，别只顾着我。基础护理学、解剖学，我听书店老板说的是卫校学生会学的内容。你别哭啊，是不是我买书惹你不开心了？向海哥，你真好，我只是没想到还有人记得我想学什么。2本书而已，哪值得哭成这样？向海哥，你白天出海那么累，睡地上也容易着凉。我们是夫妻，你睡床上吧。婉和，你妹妹去上学了？镇上师范学校，她走那天家里还放了鞭炮，像过年一样热闹。你难受，就别装没事。那能怎么办呢？铁勺指向她，是我运气不好，怪谁都没用。婉和，你运气不好。你进门后，家里的收成一天比一天好。头回赶海抓到紫鳌青蟹，大青蟹都自己爬到你脚边。你说你运气不好？那是碰巧，不能当饭吃。你想读书的话，我供你。向海哥，你说啥？我说你想去读书，我供你。卫校学费不是小数，你天天拿命跟海拼，不能全砸在我身上。我娶你不是为了把你困在灶台边，学费我挣，家里的日子也照样过。那要是供不起呢？那我就多出几趟海，多收几笼蟹。你只回答我想不想读？想，我做梦都想。那就读，你的人生不能由一把铁勺说了算。我也会干活挣钱，不能让你一个人扛。22岁那年，铁勺转到了嫁人，可他却说你想去读书，我供你。听说你媳妇儿赶海抓了2只大紫鳌青蟹，还抓到100来块的大青蟹。她手气是好。自从婉和嫁来，你家日子像开了光。前2天你收的蟹比平常多1半，管他是不是旺夫，日子变好是真的。向海，你可要好好对人家。他不是来旺我的，他本身就好，我对他好是应该的。以前出海，总觉得心里空落落的。爸走了以后，这片海对我来说，就只是讨生活的地方。可自从婉和来了，好像一切都变了。婉和，你真是我们家的宝。这比平时多了1倍都不止。爸，你看到了吗？你儿媳妇真是个福星。婉和，丞相还跟你说啥了？我看你俩这2天都不太一样了。没说啥，你别瞒妈，妈啥看不出来。丞相海那小子是不是跟你说要供你读书？妈，您怎么知道？他是我儿子，肚子里有几根弯肠子，我能不知道？他昨晚上在院子里一个人坐立不安到大半夜，我一猜就知道他心里有事儿。妈，您不反对？妈只问一句，你是真想读吗？想，做梦都想。那就去，傻孩子，妈支持你。咱家以前是穷，可自从你来了，日子一天比一天好。你只管好好过日子，想读书就去读。向海哥，今天出海能不能带上我？可以是可以，但是海上危险，你还要看书。我想去看看，你天天出海那么辛苦，我想知道你都在做什么。船一晃就站不稳，不是赶海那么简单。上回你说海欠我的，也许螃蟹认得我，我一上船，他们自己往蟹笼里钻呢。又开始胡说。我不乱动，不碰船舵。你让我做就做，让我趴下就趴下，行不行？你就带婉和去一次，怎么了？婉和只是想知道你有多辛苦。你开慢点，别去远海，带她在近海转一圈。妈，海上不是闹着玩的，所以才让你护好她。再说上回婉和一去，宝贝装满筐，这次说不定你的蟹笼真装不下。去可以，先说好，上船以后全听我的，不许逞强，更不许靠近船边。好，你说什么我都听。他那个眼神，谁能拒绝？哟，向海，你出海从不带人，今天把媳妇儿都带来了。
这就是你家的福星，难怪藏得这么严实，长得还真水灵。看够了吗？看够了，干活去。别生气，我们就开个玩笑。听说皖河一赶海，子鳌青蟹、大青蟹都自己送上门。今天跟船，怕是要大丰收。借您吉言，真有好收成，回来请大家吃饭。那我们可得离他远点，别抢了他的运气。别看水，抓紧我，上来。向海哥，我们要不要再打个赌？上次欠你的条件还没提，这次又赌什么？就赌今天的青蟹能抵平时1个月的收成。赌这么大，输了怎么办？输了，我以后乖乖在岸上等你；赢了，你答应我的条件要翻倍。行，先坐稳，船要开了。向海哥，你平时出海也要在船上守一整夜吗？潮水不等人，晚一步，今天就白跑。不累吗？习惯了，靠海吃饭的人哪有闲风浪累的？等我们攒够钱，就开自己的海货店，再添几艘船，请人帮着出海。以后我要是能读书毕业了，挣钱了，你就不用这么累了。等你毕业，我就少出海，那你想做什么？陪你去看外面的世界。你不是一直想离开渔村看看吗？好美，向海哥，你每天都能看到这样的日出吗？一个人看也没什么意思。那以后我多陪你，你看日出，我看你掌舵。先坐稳，船一晃，你别又掉海里。知道了，程船长，今天我的命还有你的1个月收成都交给你。绳子别一下全松，先看浮标位置，水流往东，蟹笼要落在礁石背面。向海哥，我是不是太笨了？第一次都这样，海上的本事不是看书看2眼就会，得慢慢练。那程师傅多教几遍，学生保证不偷懒。向海哥，我来帮你。站我后面，跟着我的力道拉，别被绳子勒住。这么多，不对，这不对。什么不对？平时这一网能打到现在的1半就不错了，今天多了1倍。是不是因为我来了？可能是。那以后我天天跟你出海。好。刚才谁说要天天来？我负责带好运，你负责抓，分工明明白白。向海哥，你今天听见了吗？妈都跟我说了。说啥了？她说支持我去读书。这我早就知道了。早就？你嫁过来的第2天，妈就跟我说了。向海啊，妈第一眼看到婉和这个闺女，就觉着是个读书的料。她的妹妹都去读书了，她心里一定也是很想去的。要是咱家有条件，该让她去。向海，听说你要供媳妇儿上卫校，你妈在集市问学费，半条街都知道了。知道就知道，没什么见不得人的。向海，你可想好了，供一个人读书可不便宜，1年好几百块呢。你还想开鱼店，你这日子本来就紧巴巴的。我年轻有力气，多收几笼蟹，钱总能挣回来。你就不怕供他读完，人飞出渔村不回来了？他要有更好的路，我该替他高兴。供他读书不是做买卖，我不算回报。你真舍得？他高不高兴，比回不回报重要。妈，您怎么在这儿？婉和啊，妈扯了几尺新布，给你做身新衣裳。以后去卫校，总不能还穿这件洗白的旧衣服。我有衣服穿，况且读书的事还没定呢，别乱花钱。你读书就是家里的头等大事儿，该省的省，该体面的不能省。还有件事儿，妈还打听到集市东头有间小店出租，位置正好，咱去看看。真的？向海一直想开海货店，咱们现在就去。你们想租店，先说好这里位置好，价钱可不便宜。老板，能先看看里面吗？价钱得看店值不值。这也太破了，收拾起来得费不少钱。怎么样？这条街找不到比我家更好的铺面。位置确实好，可屋里得从头收拾。老板，您准备1个月租多少1个月30，
少一分不租。这门口一天过多少人？你们刚才也看见了。30，屋顶漏雨，墙皮掉渣，光修整就得搭进去不少。您这不是租店，是让我们替您修房。嫌贵可以不租，后面还有人等着看。这店至少空了半年，真有人抢，门锁不会锈成这样。空多久跟你没关系，位置值钱。位置值钱，空着却一分不正，屋里受潮越来越重，再空半年，修缮只会更贵。对，我们租下来，自己打扫、补墙、修柜台，替您省下的也是钱。那你们说多少？20。砍掉1/3，小姑娘，你这刀也太快了。不是乱砍，我在门口数过，一刻钟经过50多人，位置有生意，可屋里的损耗也是真的。20块，我们至少租半年，按月准时交租。最低25，再少免谈。我们把店收拾好，把生意做起来，您的铺面有了名声，以后只会更好租。你倒挺会算账，让我再想想。20就20，不过房子修整我1分钱不出。可以，但原有的柜台木架都归我们用，半年内不能随便涨租。行，丑话说前头，生意好坏你们自己担。做买卖本来就该自己担，谢谢老板。押金算了，你们娘俩是实在人，别把店糟蹋了就行。您放心，我们一定收拾得干干净净。每月20块，半年共120块，虽然并不便宜，却能让程向海辛苦收来的青蟹不再被收购占压价。妈，向海每天辛苦收蟹，以后咱们自己卖，能多留下一份钱，学费也能早些攒够。妈，婉和，你们怎么在这里？程老板，这下你可得把这间海货店开好，别让我20块租金打水漂。婉和，你把店租下来了？向海，你真是娶了个好媳妇儿，价钱是他谈的，主意也是他拿的。这是我们的店。对，你的蟹我来卖，我的学费我们一起挣。多吃点儿，你最近都在看书，费脑子，还盘下这么个店子，得好好补补。今天砍价那股劲儿，妈都服你。我也是跟您学的，过日子该省就得省，面子又不能当饭吃。你这孩子还把功劳推给我。向海哥，以后我们有了自己的店，你每天出海打回来的鱼就不用卖给别人了，这样一来，我们还可以多赚一些。婉和，谢谢你，我会多出海，早些把你的学费攒齐。老头子，你看见了没？咱们的儿子真的变了。今天的收成你收着。向海哥，加上之前的，咱家已经存了300多块了。等店收拾好，往后就不用来这里卖了。那学费够了吗？妈和我都打听了，卫校1年学费加书本费400出头，还差一点。但没关系，秋天是鱼汛期，多出1次海就够了。向海哥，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你说海认我，我是你媳妇儿，你一定可以有多的收获的。等我毕业了，当了护士就能挣钱了，到时候我养你。我家巧云放假回来了，师范学校的学生毕业就能当老师，巧云真出息。对了，你家婉和在程家过得怎么样？听说还行，我也有阵子没见他了。哪儿是还行？向海给他买了银镯子，两口子又在集市开了海货店，生意红火得很。我还听说程家要供婉和上卫校，嫁了人还能把书读回来，这命可真好。卫校，他真要去？他本来就考上了。向海疼媳妇，说学费他来挣。她嫁了人还能去读书，凭什么？姐，我放假了，特意来看你。妈，巧云，你们怎么突然来了？自家人来看看你还得提前报信儿，想你了呗。姐，你这是不欢迎我？不是，进屋吧。咱姐俩几个月没见，妈也一直惦记你。是啊，你嫁过来这么久，也没回家看看。最近盘店看书，事情多。婉和现在是我闺女，店里记账、家里安排都离不开她，忙得脚不沾地。姐在这儿过得真好，听说姐夫还要供你读卫校，有这个打算。嫁了人还能读书，姐你可真幸运，不像我在学校什么都得自己扛。你在学校还好吗？钱够不够花？当然好了，师范多少人想进都进不去，我能有什么不好？
读书辛苦，有难处就跟家里说，别硬撑。姐夫出海又开店，哪来这么多钱？我们每天收的倾泻多，店里也有客人，钱是一点点挣的，不是风刮来的。那就好，你嫁对了人，我这个当妈的也放心。巧云，你真没遇到什么事儿？姐，你过好自己的日子就行，别把我当可怜人。向海，我听说江家小丫头在师范待不下去了，学校里处处不如人，天天躲着哭。巧云，她家里人知道吗？谁知道？那姑娘要强，吃了亏也不说。对了，她今天去你家找婉和了，帮我看一下货，我回去一趟。你这是怕小姨子欺负你媳妇儿？婉和心软，我怕她又把委屈往自己肚里咽。真是个疼媳妇儿的小子。姐，你们的店真能赚那么多？姐夫出一趟海，顶以前10天。秋训收成好，不是天天都有。开店也刚起步。你看他那身旧衣服，补丁都洗白了，还真当自己以后是老师，连食堂肉菜都吃不起，跟他坐一起都掉价。巧云，你脸色很差，是不是学校有人欺负你？没有，你别装的什么都懂。姐，我先回去了。巧云，在学校有事就说。别一个人扛，我的路我自己会走。你已经问了，他不愿说，逼也没用。我怕他真过得不好，他从小没吃过这种苦。姨姐现在是真有福气，店开起来了，向海又肯供她读书。别说了，她嫁了人还能读书，我在学校却天天被人看不起，连饭都吃不饱，凭什么她过得比我好？你在学校过得不好，怎么不早说？说了有用吗？同学穿新衣，吃肉菜。就我像个土包子，连本子都买不起。妈在想办法给你凑钱。向海哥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说今天要多打几网吗？你妈和你妹呢？他们来做什么？他们刚走，就是来看看。以后他们再来，你让人去店里或码头叫我。向海哥，你急着回来是怕我受委屈？我不是防他们，是不想你一个人面对。亲人说的话，往往比外人更伤。向海，你回来啦，正好饭快好了。原来他急急忙忙赶回来，是怕我受委屈。还在想你妹的事吗？他在学校肯定过得不好。向海哥，你说当初要是他嫁人我去上学，现在会是什么样？不知道。你不好奇吗？不好奇，因为现在嫁给我的是你，这就够了。向海哥，谢谢你。谢啥？谢谢你让我觉得被铁勺转到嫁人也不全是坏事，以后只会更好。明天我陪你出海，学费还差一点，我们一起挣。好，但你绝对不许离开我视线。老船工说这里倾泻多，就是暗流急。我们只收1轮，风向不对，立刻走。这一笼比昨天3笼还多。不管遇见多少次，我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这可不是我一个人的福气，是你敢看潮，敢下笼，也肯拼命拉上来。爸，是不是你也在护着我们？这些都是今天收的，个头品相没得挑。刚从船上卸下来，还鲜活着呢。自从你们开店，我收上来的货一天不如一天，镇上酒楼天天催好货，我手里全是小蟹，根本交不了差。刘老板今天专门来看货，是想收走。你们店里的青蟹，我比市价高2成，全包了，怎么样？听着不少。可我们刚把店做起来，货全给您，自己的客人买什么？高3成，这总行了吧？卢老板别急，我先问问您的客户每天要多少货，什么品种，什么规格？酒楼每天要青蟹30-40斤，梭子蟹20来斤，花蟹也得20-30斤，逢年过节还要翻倍。只要货稳，价钱好商量。你们有多少，我收多少。卢老板，我们店里的货不卖给您，3成都不卖，那你问这么细干什么？因为我想跟您谈的不是一筐货，而是一门长期生意。现货不一次卖断，您每天要什么规格多少斤，我们照单供货。那价格怎么算？比您原来的均价低1成，青蟹保证鲜活，绝不拿次货凑数。您不用四处碰运气，也不用压太多货款，您赚得稳，我们也有固定销路。
按单供货，不压库存，确实省心。你这脑子怎么长的？我收了20年货都没想过这样做。不是多聪明，只是站在双方的位置上，把难处都算清楚。卢老板觉得能合作吗？能。明天我把酒楼的需求单拿来，你们供什么我就收什么，数量、价格和结账日都写进协议，咱们按规矩办，谁也不吃亏。行，你们两口子一个有脑子，一个稳当，这生意能做长久。这一套一套的，什么时候学会的？看书学的，加上自己瞎琢磨。怎么，程老板怕我把你也算进去？我早就是你的，随便算。这套合作法子你什么时候想出来的？刚才卢老板一开口要高价收货，我就开始琢磨。他要稳定好货，我们要固定销路，没必要只做一锤子买卖。你不怕他想不明白，不答应？他做了一辈子生意，不傻。这个法子对他只有好处，不用压货，不用担心货不好，还能稳住客户。他凭什么不答应？婉和，你比以前厉害多了。难道我以前不厉害吗？以前也厉害，只是总把本事藏起来。现在敢争，敢说，也敢替自己做主。那当然，跟你学的。我什么时候教你了？你出海的时候，陪你一起出海的时候，我都在琢磨。你说过，该争的就得争。我想通了，咱们家开店也一样，该想的就得想。等攒到钱，我就该去卫校报到了。我不想之后你一个人太累。向海，你猜今天挣了多少？多少？连上之前攒的，一共620。妈，那学费够了？够了，还剩200多，够你买书本和日常开销的物品。我说过，我供得起你，不过这也有你努力的功劳。你可是为我们的海货店谈下了一笔大单子。我们婉和啊，还是这么的优秀。向海哥，妈，我不知道该说啥了。啥都别说，你只管好好读书。家里有妈，店里有向海这孩子，等你毕业了，当个好护士就是报答我们了。不好了，婉和，向海，外面出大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现在外面都传遍了，有人在传你们店以次充好，为了给婉和攒学费，什么没良心的钱都挣。谁传的？说你们把死蟹掺进活蟹，还拿小蟹冒充大蟹，坑酒楼的钱。开店才几天就飘了，为了学费，脸面都不要了。没亲眼看见，话别说死。向海不像做这种事的人。现在动怒只会让人觉得我们心虚，先弄清楚流言从哪儿来。我的货还按约定收，我检查过，每一只都鲜活，规格也没错，只是外面传的凶，你们得想想最近得罪了谁。谢谢卢老板肯信我们，这件事我会当众说清楚。会不会是？没有证据，先别猜。姐，姐夫，原来你们都在，下个月姐就要去卫校，我来提前庆祝。你刚从哪儿过来？随便逛了逛。姐，我还有件事儿想跟你们商量。什么事儿？我在学校实在待不下去，能不能让我来店里帮忙？我不要工钱，有个地方待就行。你师范还没毕业，怎么能半途而废？可我听不懂，同学也看不起我，我每天连饭都吃不饱，还读什么？当初铁勺指导你，你拼命要来的就是这个机会，吃点苦，就这样扔掉。你当然会说风凉话，你现在有店有钱，还能去卫校，我呢？我什么都没有。你姐没对不起你，她失去学业替你换彩礼，今天的一切也是她自己挣来的。姐夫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是不平衡。凭什么他最后什么都有，我却越过越差？你若真不想读，可以重新想以后的路，但不能因为见不得我好，就来搅乱我的生活。我没有搅和。婉和坦荡，也肯吃苦，她得到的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是一天天熬出来的。各位乡亲，既然大家都来了，今天我就把我们店的货从哪儿来，好坏怎么分，当面说清楚。这批蟹是昨天向海哥从东边礁石区收的，内片水级，青蟹却肥。每只蟹进店都按大小分筐，死蟹绝不卖。我作证。前天我亲眼看到向海的船停在那片海域，回来时蟹筐都是满的。谁买过坏货，现在就拿来，只要是我们店卖的，我10倍赔钱，当众关店。婉和，你妹妹前几天在码头问我，
说你们会不会拿死蟹冒充活蟹。我还纳闷儿，他怎么先怀疑起亲姐姐？巧云，我们是亲姐妹，你有不满可以冲我来。为什么毁店里的名声？我只是随口问问，不是我传的。一句随口问问，传10个人嘴里就成了真事儿。做错了就认，别把大家当傻子。婉和厉害，以后谁再乱说，先问问自己的良心。为什么姐姐总比我强？为什么连做错事，所有人都只肯原谅她？姐夫，你咋来了？我有话跟你说。说吧。姐夫，我知道以前我做错了事，我不该抢姐姐的学上，我现在知道错了，我在学校过得一点都不好，同学们都看不起我，我连饭都吃不饱，我好后悔。当初要是没抢姐姐的学上，现在读书的会不会就是她了？我也不该在村里散布闲言碎语，让你们被讨论。你打算以后怎么办？我不回去了，我向镇上找个活干，自己养活自己。那就好好干，别再走歪路了。姐夫，谢谢你，还有替我向姐说声对不起。今天你妹来找我了。她找你干啥？道歉，说她知道错了，还说她不去上学了，要去镇上找活干。她从小就这样，吃不了苦，可在学校待不下去，能干啥呢？她自己选的，你别操心了。这得多少钱啊？镇上买的，你上学要用笔。向海哥，你对我真的太好了。婉和，你记不记得你嫁过来的第一天，我跟你说啥了？你说咱家穷，日子苦，你要是受不了，现在反悔还来得及。现在我收回那句话，江婉和，你嫁给我不后悔吧？不后悔，这辈子都不后悔。那就好。到学校好好学，别惦记家里，周末方便就回来，没时间也别硬赶。妈，你要保重身体，店里忙不过来就少接些单，别累着。妈身体好着呢，快走，再晚赶不上班车。老头子，你看见了吗？咱们的儿媳妇有出息，真的去读书了。向海哥，我一定好好学，毕业后回村里当护士，让乡亲们看病不用再跑到镇上。先把自己学好，别什么担子都往身上揽。等我能挣钱，你就不用天天跟风浪拼了。我不累，只要你在学校吃饱睡好，我干活就踏实。进去吧，我看着你进门。回去路上慢点，到家替我告诉妈，我会争气的。你好，我叫周春燕，你叫啥？我叫江婉和。江婉和，名字真好听。你是哪儿的？我是渔村的。渔村？那你会赶海吗？会一点。哇，那以后有机会教教我。原来外面的世界也没有那么可怕。人体最大的器官是什么？皮肤，它能保护身体，也能调节体温和感受外界刺激。回答得很完整，看来你课前做了准备。婉和，你好厉害，你咋啥都知道？我以前看过一点书，只是提前走了几步。这哪是几步，你都快跑到老师前面了。向海哥给我买的书没有白看，再忙也得吃东西，别知识学会了，人先饿趴下。谢谢，再记完这一页就睡。婉和，你是全班第一。我真做到了。媳妇儿寄来的吧？你笑得收一船青蟹都没这么开心。她第一次来信，我当然高兴。向海哥，我在学校一切都好。第一次测试我考了全班第一，老师夸我学得快，同学也照顾我。你出海一定注意安全，别总逞强。妈身体好吗？下个月考完试我就回去看你们。媳妇儿在学校怎么样？挺好，第一次测试考了全班第一。我就说她是读书的料。你也是真有福，自从娶了婉和，店有了，收成也好了。不是她来望我，是她肯跟我一起把日子往前推。写什么写半天？给婉和回信。你那字跟蟹爬似的，她看得懂吗？她聪明，肯定看得懂。妈，我想去学校看看婉和。这孩子终于知道疼人了。婉和这个儿媳妇娶对了，想就去，带上我腌的菜和烙饼，再给她送点生活费。可是
店里刚签供货单，钱得留着周转。再忙也不能让媳妇儿在外面受苦，钱能再挣，人想家时等不了。向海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妈让我给你带的腌的咸菜，还有几块饼。妈她还好吗？挺好的，就是老念叨你。我下个月考完试就回去看她。这次测试我可又是第一。我知道你能行的，这些你先拿着，在学校别省着，该吃吃。这几天多出了2次海，店里的生意也好，就存了点儿。我多买1艘渔船，这样以后可以多些收成。才多久没见，你又添船，别为了多挣钱把自己累坏。回去的时候带我看看我们的新渔船。不累，你快进去吧，天快黑了，等你放假带你去看。黑了也瘦了，你说不累，脸可不会撒谎。真没事儿，快进去，天晚了宿舍要关门。他在卫校里上课的样子真特别。婉和，我和妈都好，好好读书也要好好吃饭，家里不用你担心，我很想你。他在家起早贪黑，省吃俭用，却把钱省下来给我，我何德何能？婉和，你这次又是全班第一，学校有一个助学奖学金名额，每学期50块，我推荐了你。50块，真的能给我？靠成绩争来的，为什么不能？怎么不想要？要，我一定珍惜。向海哥，我又考了第一，老师推荐我申请奖学金，下学期也许不用家里交学费了，你高兴吗？又是媳妇儿的信，他说他考了全班第一。哎呀，咱渔村出人才了！向海，你这媳妇儿娶得好啊！你姐考了第一，还能拿奖学金，你呢？好不容易进的师范，说退就退。我又不是没努力过，努力几天就叫努力？你姐嫁了人都能读出名堂，你还有什么脸怨命不好？行了，他知道错了，你少说2句。知道错有用吗？婉和比他强100倍。婉和去学校以后，收成反而越来越好。他离这么远，也还在给这个家添负气。我等你好久了，最近你供的青蟹，各家酒楼抢着要。你是不是在海底找到宝库了？是我媳妇儿有福气。3句话不离媳妇，婉和确实厉害，人去读书了，店里的生意还越做越稳。不过我说句实在的，夫妻不能只靠一个人扛，你也得顾着自己，别钱挣到了，人先累垮了。他在外面拼前程，我在家里守好底盘，等他回来，家不能散，生意也不能垮。按约定结账就行。您做生意也有成本，不能坏了规矩。这不是乱加价，是酒楼给优质货的奖励。你又开店又出海，还新添1艘船，不累，还扛得住。行了，早点回去歇着吧，明天记得把单子上的货备齐。等婉和放假回来，给他个惊喜。师傅们辛苦，下来喝口水。最忙的是向海，一大早去镇上买材料，比我们还着急。房顶修好，冬天就不漏风了。你媳妇儿放假回来肯定高兴。这人嘴上不说，心里全是婉和。天船是为了挣钱，修房是怕媳妇儿受冷。干你的活话这么多。你爸要是还在，看到这房子不知道多高兴。他活着时没住过1天好屋，我现在有本事了，他却看不见。看得见，他在天上看着你成家开店，也看着婉和去读书。婉和，等你回来，看到房子修好了，会不会高兴？别光站着看，婉和回来前屋里的书桌也得重新打一张。我明天就去买木料。我都说能自己坐车回去，你怎么又跑一趟？上车。程船长现在只会下命令了。你坐1天车还要走10几里路，我不来接，晚上睡不着。学校里挺好，我又考了第一，就是总想家。家里也有个惊喜等你，房顶换了新瓦，墙和窗都修了，冬天不再漏风。什么时候修的？怎么一点没告诉我？你不在的这几个月，提前说了，还算什么惊喜？我很高兴，也心疼你。
又添船又修房，你把自己当铁打的。你高兴就值。学校哪有家里吃的好？看你都瘦了，多吃点。妈，食堂伙食真不错，你也吃，别光顾我。这几个月你最辛苦，更该补补。不辛苦，你回来就好。这才像个家。第1名，真厉害！你每次只会说真厉害，就不能说点更好听的？你就是最好的，考不考第1都不耽误你是最好的。老师说我基础扎实，你当初买的教材一页都没白看。是你自己肯学，换别人买10本也未必看得进去。你还准备一直睡地上？床小，怕挤着你。床不小，够2个人睡。万恒，你是我男人，也尊重了我这么久，现在是我自己愿意让你留下，听明白了吗？你打了快1年的地铺，今后上床睡不许再逞能。好，向海哥，你紧张？没有。那先把被子松开，它快被你攥破了。这样挺好。睡吧，我在。老师是不是说快去卫生店实习了？先到镇卫生店学实际护理，等毕业，我想回村里开卫生室。城里条件好，你真舍得回来？咱村没有护士，谁头疼发热都得走几十里。别人觉得渔村小，我却是从这里走出去的，总得把学到的东西带回来。好闺女，有志气。地方不够，妈把汤屋腾给你，不用站家里。我毕业后先找村里商量，一步一步来。护理专业优秀毕业生江婉和同学。江婉和在校成绩优秀，实习认真，希望你记住学医为民，把这份本事用在真正需要的人身上。谢谢老师，我会记住。夏海哥，你什么时候到的？早上就来了，不想错过你毕业。电和船都不管了，少挣1天钱没什么，你毕业一辈子只有1次。妈做了你爱吃的菜，在家等着。我毕业了，以后能挣钱，你不用那么累了。我不怕累，你回来就行。这次不是放假，是真的回家。妈，做这么多菜太破费了。我闺女毕业怎么能叫破费？今天就是要好好庆祝。好端端的，怎么哭了？高兴。以前我以为这辈子都进不了学校，没想到真毕业了。过去了，以后只往前看。妈，向海哥，明天我想找村长谈谈，在村里开卫生室，这是好事儿。向海明天陪你去。魏村长，我想在村里开卫生室，乡亲看病总跑镇上，急症容易耽误。想法好，可卫生室得有房子，药品和设备也要钱。村东那间闲置公房能不能先借我用？我自己粉刷、添设备，收费按规定来，困难户可以先看病后交钱。公房的事儿，我跟村干部商量，只要手续齐全，真为乡亲办事，村里一定支持。修房和搬东西交给我，不让村里添负担。一个有技术，一个肯出力，你们2口子这是把好事儿做到家门口了。我真的做到了，可乡亲会相信一个刚毕业的护士吗？你不是出海了吗？今天开张，回来给你添个甜头。婉和，你真是护士？卫校护理专业毕业，夜婶哪里不舒服？2天吃不下饭，胃里又胀又疼。先别急，我问几个问题，再给您检查。疼在上腹还是肚脐周围？有没有呕吐、黑便或者发热？暂时没有危险征象，像是胃部炎症或消化不良，但不能只凭一次检查下死结论。我先给您对症药，清淡饮食，如果加重或3天不缓解，马上去镇卫生院。吃了就能好？多数会缓解，但身体不能靠猜。用法我写在药袋上，饭前饭后别弄混。江护士看起病来还真有模有样。不是有模有样，是专业，以后请叫我江护士。婉和，你给的药真管用，我已经能吃饭，也不疼了。他们听说村里有个好护士，都想来看看。大家一个一个来，先按轻重缓急，胸痛、喘不上气或者高热的先说。江护士说的真仔细，以前去镇上排半天队也问不了这么多，以后头疼脑热我们就来找你。最好都健健康康，真不舒服也别硬扛，小病拖久了更费钱。听说卫生室今天来了10多个人，大家说以后不用跑镇上了，我既高兴
又怕自己学的不够。不懂就查，拿不准就转诊。你这么认真，大家信你有道理。我闺女真把说过的话做到了。姐，好久不见，我听说你开卫生室，来看看。最近在做什么？在镇上裁缝铺帮忙，钱不多，但能养活自己。真的只是来看看，还是遇到难处了？我在裁缝铺帮忙，工钱不多，至少能养活自己。姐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抢了你的上学机会，还散布闲话害你的店。过去的事儿我不会忘，但也不想拿来压你一辈子。你肯踏实过日子，我就放心了。谢谢你还认我，我现在明白，你的好日子是自己挣来的，不是从我手里抢走的。裁缝铺累不累？老板有没有为难你？累，但心里踏实。我先把自己养活，再想以后。有难处可以来找我，但路得你自己走。巧云来干什么？没为难你吧？她来道歉。妈，给她一点时间，也给我一点时间。向海哥又出海了，这几天潮水好，他说多收几排蟹笼。你忙卫生室，他忙船和店，这家是越忙越有奔头。辛苦你们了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爸，婉和毕业了，卫生室也开起来了。你儿媳妇真的很有本事，咱家的日子也一天比一天好。听说婉和的卫生室现在连隔壁村的人都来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他看病仔细，人家愿意信他，手艺好，人和气，又会挣钱。向海，你上辈子烧了什么高香？不是我运气多好，是婉和自己好。他吃的苦，学的本事，不能都算成旺夫。这话在理，你也不差，一个守卫生室，一个守船和店，谁都没拖谁后腿。江护士，你这手艺越来越好了，比我去镇上量的还仔细。以前头疼发热得走几十里，现在几步就到。隔壁村都羡慕我们。方便是好事，但急症不能耽误。胸痛、昏迷、高热不退，都得及时送上级医院。你刚收船，不回家歇着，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接你下班。我又不是不认识路。想接。今天码头的人都在夸你，说你手艺好，人和气，连隔壁村都来找你看病。他们真这么说？还说你旺夫，会挣钱。那你也这么觉得？我觉得他们只说对一半，你不是为了旺谁才优秀，你本来就值得别人敬重。这话有进步，那你可得好好珍惜我，珍惜一辈子。今天看了12个人，比昨天还多。再过一阵，我想多进些常用药，把隔壁空屋也租进来，分出诊室和处置室。钱够吗？我攒了一点，加上卫生室收入，还差些，但可以慢慢来。店里的盈利拿去扩卫生室，店要周转，新船也要养护，你自己留着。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，卫生室开好，全村都受益，这钱花得值。好，算你投资，以后卫生室赚了，我连本带利还家里，利息就算你每天平安回家。一起回来了，这块木头总算开窍，知道接媳妇儿下班。妈，卫生室忙晚了，他顺路来接。不是顺路，专门去的。行了，别在我面前显摆，洗手吃饭。今天做了红烧蟹和你爱吃的鸡蛋。哎呀，是不是白天累坏了？可能没按时吃饭，胃不舒服。明天别开门，我陪你去镇卫生院。我自己就是护士，休息一下就行。护士也不能给自己硬撑，听向海的，明天去检查。恶心、嗜睡、月事推迟，难道是怀孕？先去卫生院检查，确认后再告诉他们。向海，有人看到婉和一个人去了镇卫生院。卫生院？她哪里不舒服？不知道，她走得急，也没叫人陪。恭喜，确认怀孕，大约3个月。真的怀孕了？真的，前3个月要注意休息，避免重体力。如果腹痛、出血或严重不适，立刻来医院。我还在卫生室工作，需要停下来吗？可以工作，但别过度劳累。接触药物和感染病人时，更要做好防护，按时产检。婉和，哪里不舒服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没事。没事怎么会来卫生院？你别瞒我。向海哥，我怀孕了，医生说3个月，你要当爸爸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们有孩子了。真的？不是你哄我？真的，检查单还在这里。我要当爸爸了，婉和，谢谢你。
你怎么比我还激动？我以为自己这辈子有你就已经够幸运，没想到还能有孩子。先别哭，医生说要按时检查，以后得陪我。每次都陪，一次不落。我只是怀孕，不是瓷娃娃。路颠，必须小心。医生怎么说？到底哪里不舒服？妈，我怀孕了3个月。真的，我要当奶奶了！老头子，你听见没有？咱家有孩子了！明天买红枣和鸡蛋。向海，从今天起不许晚和搬药箱、提水、熬夜。听见了，都听您的。妈，我没那么娇气，卫生室还得开门。你现在是2个人，卫生室照开，重活让别人干，病人多了就限号，谁也不能拿你的身体逞强。看什么呢？看咱们的孩子。才3个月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孩子能听见我说话吗？现在还小，未必听得清。孩子，我是爸爸，你乖乖长大，别折腾妈妈。婉和，谢谢你嫁给我，也谢谢你给我一个孩子。孩子是我们2个人的，该说谢谢的是我。没有你，我可能还被困在那把铁勺停下的那天。有时候我真怕这是梦，一醒来，你、孩子，这个家都没了。疼吗？有点疼。知道疼就不是梦。以前我只知道出海回家，日子没有盼头。现在每天睁眼想的是你，收卸时想的是家，往后还多一个孩子等我回来。不用一个人扛，卫生室、海货店和孩子都是我们共同的生活。那就一起把日子越过越好。向海，听说你要当爹了？是，已经3个月了。养孩子可费钱，你以后更得拼命干，钱慢慢挣。婉和和孩子平安比挣多少都重要。你媳妇儿卫生室开得好，海货店也稳当，你们2口子一个比一个能干，日子肯定越来越红火。会的，大家都好好干，都会越来越好。婉和怀孕了，我得再细心一点，多攒钱，也多留时间陪她，不能只顾着往前冲。预产期都快到了，该歇就歇，别把自己当铁人。今天就您一位，记录写完我便关门，重活都交给助手了。向海也舍得你来，他不舍得，是我答应不逞强，才勉强说服他。你说最近没胃口，我问过沈医生，适量吃点水果可以，但不能空腹多吃。这么疼媳妇儿，难怪婉和气色好，你们一家有福气。我不打扰你们小2口了，婉和记得早点关门。叶婶慢走，用药有问题随时来问。什么时候买的？刚才。你什么都是刚才，做之前从来不说。只要你想吃，对身体没坏处，我就给你找来。今天不出海？出，先来看你。太阳都高了，还不走？想多待一会儿。去吧，我早点关门，在家等你。那个药箱重，你不许自己搬，等我回来弄。这块木头真是越来越会了。我来洗，你坐着。你出1天海，还洗什么衣服？我累了睡一觉就好。你现在身子重，不能久蹲。那我坐着陪你。婉和是不是就这几天生？你还出海？预产期还有几天，今天只跑近海，收完这一排笼子就回来。孩子出生花钱多，可媳妇儿临产更要紧，别跑远。我知道船不离岸太远，有事儿立刻能回。你还要去卫生室，预产期就在这几天，不能乱跑。有2位病人约好复诊，我看完就回来。卫生室离家只有几步，几步也是路。向海走前特意叮嘱，不能让你累着。那您陪我去，我保证只坐诊，不搬东西。你这股犟劲儿，9头牛都拉不回。行，我陪着，一有不舒服马上回来。妈，我肚子疼，好像要生了。别怕，先坐下，我现在叫人送你去卫生院。快来人啊！向海，婉和要生了，已经送去镇卫生院。妈，婉和呢？在里面，医生正在接生。你怎么浑身湿透了？我等不及船靠岸，游回来的。婉和，我来了，我就在外面。你别自己吓自己。婉和身体一直好，顾医生也在，母子一定平安。妈，
我不是怕孩子，我是怕他疼。早知道今天说什么也不该出海。他为了这个家吃过太多苦，你记住，以后要拿命疼他，别让他受半点委屈。我记一辈子，只要他平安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恭喜，母子平安，是个男孩。婉和，辛苦你了。你怎么全身都湿了？跳海游回来的。你傻不傻？一个大男人还哭成这样？让他哭吧，他高兴。给侄媳妇补身子，也看看咱家的大胖小子。守海叔，来就来，还带这么多东西。孩子眉眼像你，嘴巴像婉和，长大肯定有出息。婉和啊，巧云来看孩子了。姐，我做了2套小衣服和1床棉被，针脚不算好，你别嫌弃。巧云，你有心了。以前我不懂事，现在不求别的，只想对你和孩子好一点，让你知道我真的在改。过去了。来看看你外甥，他叫陈安澜。安澜真好看，长得像姐姐。像谁都行，平安就好。都坐下，今天一家人好好吃顿饭。江护士，你这里都快赶上镇卫生院了，我家老头腰疼就是你帮着治好的。我是隔壁村来的，亲戚都说你检查仔细，收费实在，专程来找你。大家信我，我更不能马虎，能在这里处理的认真处理，需要转诊的绝不耽误。事情不算大，能让乡亲少跑一趟，少耽误一次，我就觉得这些年的书没有白读。又这么多，你这船是不是藏了聚宝盆？哪是聚宝盆，是向海两口子肯干5年了，卫生室越开越大，海货店也越做越稳。别人只看见他们有福，没看见一个风里收蟹，一个灯下看诊，哪天真正闲过？别夸了，先把货送店里，晚了耽误明早的单子。最后一笼收的，给你们看看。海里的青蟹是不是都认识你？怎么总往你的笼里钻？不是认识我，是知道你的男人不能空手回家。越来越会说好听话了，跟你学的。你说，如果当年铁勺指向你去上学，现在会是什么样？不知道，也许我早几年毕业，却不会认识你，不会有安澜，也不会有现在这个家。我只知道，现在这样就很好。我也是。爸爸妈妈，我捞到螃蟹了！安澜真厉害，不过它还小，看完就放回海里。像你第一次赶海，也让海送来不少宝贝。那时我以为自己会害死你，还怕你骂我。我舍不得。这些年，谢谢你从没嫌弃我。所有人都觉得我该认命时，是你供我读书，让我知道自己也值得被捧在手心。你是我媳妇儿，我不对你好，对谁好？嫁给你是我这辈子最好的运气，娶到你也是我的。爸爸妈妈，我饿了。22岁那年，一把铁勺把我转去嫁人，我以为人生从此完了，后来才懂，命运给我的不是终点，而是另一条路。